主席，我们是不是有请李部长？部长请。哎，高文早。哎，部长早。是。部长，马英九总统10月31号有邀集相关部会召开这个社会住宅实施方案的会议啊。那方面有提到说，国有财产局哈、在第二天哈10月1号就提供了39笔大台北地区的社会住宅候选土地。啊，这39笔里面没有包括空军总部了啊，没有包括空军总部那一块吧，小地堡吧。应该是没有吧，应该是没有。我看他说都是在北投、士林、文山、内湖、林口、三峡、五股、新店、中和、土城、汐止、淡水、八里，都是500坪以上，然后等是的，就是台北县市的。说两个礼拜内就可以公布10处可以新建的，因为这要配合内政部好相关，所以决定是内政部决定，跟就是国有财产局只是提供就是这些候选的土地，对，因为土地的资源就非公用财产的部分在啊，决定是内政部决定。对，但这个当然还要说，刚刚讲我们那个。就是对社会住宅它的方案很多嘛，它是提供租金的补贴，租金的这个补贴或者利息的补贴，或者青年成家安心成家方案，或者是说现在的这些出租国宅的这些这个提供。讲了这么多方案，是那预算编在哪里啊？哪一个？有些的部分就财政部来讲。我看我们本来经建会的健全房屋市场专案，是跟营建署的100到103整体住宅政策实施方案里面。都没有社会住宅这个运动啊，是最近要选举的，然后大家开始讲。那不是啦，社会住宅这个行之已久了。预算编在哪里啊？你这个多少年了、包括研议的这些预算编在哪里嘛？这个在各部会相关的部会啊。不，你们就是想到就做什么嘛？没有啦，到时候再举债、我跟委员报告，社会住宅这个行之多年了啦。就我了解，已经有80-90万户是属于这个东西。你讲行之多年的话，那就大家就更不好意思。我们他被社运团体评估那个批评，全部。先进国家大概都是20%以上，我们才占0.08%。不对，这个数字不对了。就我们的了解，我们的国宅加上这些劳工住宅等等，将近90万户啦。跟委员报告，大概占到我们所有全国房屋总量的10%几了、部长，你不要再凹了。如果说真的做得这么好，现在何必这个时候要大张旗鼓来做？为什么要特别开？平常就在做了，平常就在做，说安心成青年成这个成家这个安心专案或者利息补贴，这个早就在做了。那这预算把大家把它当做一个预算从哪里来嘛？你还是没回答。各部会嘛，我想那个安心成家方案也好，利息补贴也好，就是相关的部会在处理呀、处理是怎样？是在哪里呀、我们看这次今年要审的预算里面也都没有看到。有了，在内政部，我想内政部的那个方案应该都有了、部长，你们就是喜欢这样画饼哈，然后到时候不是啦，选举过了。因为现在大家比较关切这个问题嘛，大家再把它统筹来做个说明嘛。只是大家比较关切这个问题，再把它做一个综合的说明而已。是部长，那我们挑了这39个地方，是都500坪以上，这会不会又被标签化？这也是另外一种标签化。所以这个就是变成现在都是不是贫民窟？所以委员就点到我看很多学者、专家，包括一些社运团体，他也觉得说，之前啊、台北市规划了5个地方，所以如何去规划让它不会被标签化嘛？就到时候也没有听说这些住宅能够脱贫离开的例子也很少啊。对，所以所以在国际上公认比较合宜的做法是要适度分散混居的模式。对，没有错啊，没有错。对，可是那你现在挑的是39个，这个还是让人家觉得他也不是说全部干了，你们通通都是弱势住进去，不是啊，它是一部分呐、我想这个就是解决以前发生的问题被。